社会焦点看到，警方破获了民宅大麻农场，这一名王姓的制毒师呢，藏身在云林二轮乡的这一处透天民宅，屋内种植了超过400株大麻，这个市价是高达2亿元。警方入屋攻坚，也逮捕他跟另两名共犯，厘清发现了这一名王姓的制毒师原本在种西瓜，本身是有农业的栽种背景，没有想到将学所用是应用到这个偏路上面，让警方直摇头。特警队出动器材，切开门锁，火速冲入屋内，逮捕种植大麻的王姓嫌犯。打开房门，惊见屋内架灯，种植一株株大麻植栽，宛如民宅大麻农场。罪证确凿，这下嫌犯想赖也赖不掉。云林县二轮乡一处宰相透天厝，破获由王姓制毒师管理之大麻种植场，逮捕王姓制毒师及另两名共犯，并查获大麻活株442颗、子弹8颗及赃款近新台币10万余元。警方在云林民宅内破获大麻栽种工厂，并且表示大麻为第二级毒品，在屋内共查获大麻活株442株，市价高达2亿元。而遭逮的44岁王姓制毒师原本种植西瓜，共犯杨贤本身也务农，都有农业栽种背景，却走偏路，将所学应用于种植大麻上，令人摇头。制毒师本身具有农业栽种的背景，却将所学应用于打造专业大麻植栽场，且未免遭警方查获，平日皆深居简出，行事谨慎和低调。最后嫌犯也被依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移送云林地检署侦办。记者综合报道。